足慈悲，好汉福寿无量，了不得，了不得啊！五蕴本是佛门虚幻之说，好汉竟能破虚得实，不知能否让小神练上一番？阴阳生五行，五行运一性，一性病一桃花，一行立一乾坤。好汉若有丹药之需，可随时来我这里。金丹之道，炼己为先。金丹虽成，仍为外道。好汉谨慎处之。内炼成丹，我取之妙。想走近道的人多了，才有了炼丹术。哇，他玉叶琼，别老。小老弟切记。一分醉酒，十分醉得。老夫的手艺如何？见他所见，思他所思。你兜兜转转又回来这里，可有悟到什么？有位故人已等你许久了，机缘已到，这最后一幅画便是答案。去吧，这个故事没人比他看得更清楚。
山上狼吃不着什么好酒。千辛万苦寻到这里，想必不是来陪我解闷的。你心里一定有过不去的事，或者放不下的人。我也一样，我杀不了那只猴子，没人杀得了，除了他自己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也许那是唯一的办法。他没得选，我也。接他一波，这条路他是石头里蹦出来的。龙游浅水，虎落平阳，今生你可要慎重。神通不够，你想接他一波，这条路这般深脉，龙游几你这猴子真令我欢喜。当年你拿出腰台刀枪刺剑破，毫发无伤。如今他竟用自己换了脚来，将我试试。我不同，你呀，和他比差。穿云飞死天星，Shit.
身难觅，下一除。不知为何，一切都难免，我就想起了很多事情。人心一念，天地皆知。神通不够，再不上前，如何超过？你也想做英雄？从郭身大撤翻身马。那天命既寻到此地，龙游浅水，你也想到神通不够，你想见先回天上大醉三天，再大战300回合。
神，是个好猴子。既然帮你，便帮到底吧。好吧。
听见人讲说这妖精比你有亲了，我老孙比那王位还高千倍，他敬之如父母，视之如神明，你怎么说出唯独啊？望如来方便把松箍咒念一念，退下这个金箍交还如来，放我还俗去吧。大肆圣旨，王怪我看那贪赃枉法之官得罪什么小君子都听。那怪说有些认得，想必不是凡间的怪，多是天上来的精。好好，大家散伙。看你的口音，这就摘下来给你看看。我前众兄弟一路视你，就是为了这一刻，难以忍候，直到今日我才明白，一世名锁不住他，一道孤困不住他，以肉身之死换一年永续，但愿你不会辜负他。我心结已解，你的路才刚开始。若他能从那幅画中出来，这天命又该作何说法？我不过是个卖卦之人，卦象如何，天命便如何。未来之所以是未来，在于未定，未定之事天也难算。天命即因果，前因既定，谁也逃不脱后果。我算不出来，无非前因知道的还不够多。哎，这世上竟有先生算不出来的事情。好事，好事。
被宰了！今日就是玉帝老儿子下来了，不让分毫。招手天兵，没！Hmm.
天之，这里过来，快过来。老家伙说在山顶等我，人影却不见一个，只留了这块怪石。来了。嗯，来了。上船。啊，我说老侯，上了你这贼船不会回不了头了吧？天下哪里不是贼船，不上我这艘你以为就回得了头吗？哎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他的记忆。那猴子打小就这样，捡到好东西一定要拿到手，别人不给他就抢，这眼见便习不择手段的臭毛病与黑熊矜持又有何分别？小偷小摸要不得，学佛悟道就是大功德。哎，我看呢，差不多都差不多。好一只泼猴，在地下成王成圣还不够，偏要跑到天上去讨个官儿做。可这天上没待几日，只因王母不请他赴宴，便怒发冲冠，恨不得把整个天宫都给拆了。哎，耳听即怒，恣意妄为，和那黄毛畜生一个德行，养不熟，养不熟啊。那时他还小，不懂事儿嘛，又没佛祖教，又没师傅带。你这老人家也忒小气，老揪住人家小时候的丑事儿不放。大了也没好到哪儿去。他从那五指山下出来后，说是懂了礼数，收了心性，车迟裹着一包尿就全露馅了。目无尊长，自封偶像，从来没把佛祖师父那些教诲放在心上。嗨，顽皮而已，天生本事大的人呢，骨子里都有那么点自恋，我也一样。比丘痴爱目空一切，比起那黄眉小子的狂妄，我看也不遑多让。嚯，这不是那谁吗？叫什么夫人呢？弄得师父一怒之下把师兄赶回了老家。哎，在白狐岭他倒是狠心绝情，接连三次打碎过去的爱人，自以为从此不会再有牵挂。可你也明白，他心里根本没有放下，不然也不至于成了佛，仍要执意逃离灵山。舍长不思，多情一舍。这一点他像你，还有你的那些个情人，无论身在何处，永远是孽海青天的囚徒。别扯我，老朱是慧根不够，师兄自那次后情情爱爱的消停多了。哎，八戒，
啊，仔细看看，这里很多你的好朋友。哎，酒肉一场，算不得朋友。酒肉朋友也是朋友。哼，你说是就是吧。嗯，这几个老兄弟似乎没得一个善终啊。是啊，古往今来的奇才异能之事何其之多，但真正成就不朽功业的寥寥无几。你们可知为何？世道不公。世道从来不公。运气不好。运气只是强者的谦词。那只能是没我老朱英俊了。因为空有天赋，不思进取，小富即安，沉迷享乐，想安逸又想名利，想快意江湖又想成佛做祖，哪有这样的好事？身本多忧，怎可全求？牛魔王如此，孙悟空也如此。有天命的眷顾，更需有斩断私心凡念的觉悟。你可记好了。啊，老侯，这不能是师兄的回忆啊，你又弄鬼哄我们。哎，如今六根还缺一根，八戒是哪一根？眼耳鼻舌身意。啊，意，缺意。你方才看到了什么？我们仨。那就是最后一根。哦，我懂了，是你。我一早就猜疑，敢问你才是大师兄的意，难怪一路引导我们。不是我，是他。什么鬼话？你说他是大师兄？是，也不是。我说你这个老胡子，都到这儿了，还含含糊糊卖什么关子？哎，大圣死后，六根中有五根存留下来，被几个妖王分去，唯独意没了。意为六根之首，是每个生命独一无二的本质。正因如此，它注定会随着生命的逝去而陨灭。等等，你说大师兄死透了，活不回来了？你个老东西，一直在骗我们。你的大师兄绝无可能复生了，但他的根本并没有消疏，天地也自会再生出一个合适的后辈，把那根本连同名号一起传下去。这天选的后辈便是天命人。你原是无名之人，却在集齐六根的途中斗了重重艰险，战了许多强者，淬炼出了足以配得上那份力量的刚强意志。你是说让这小猴子顶替我师兄？他配吗？孙悟空早就死了。八戒，你心里明白，你那师兄从来没那么圆满。孙悟空既已不在，当接过这名号的人，或者是他。
到了，后面我们不便再送，你需独自过去。孙悟空死后留下了一具六根全无的残破苦衬，纵然多年过去，那残躯仍有天然灵性，能感应自己生前的气息。你若真是天命所归，便去亲手将这具不生不灭、无魂无魄的僵尸除去，从此六根合一，西游重许。不成不成，太医上木木出出的，我不放心，我同他一起去。这个地方本就是悟空死后残留的执念所化，这返本还原的最后一关，只有靠他自己，你我帮不上忙。不信，你看，小猴子，好侄子，打不过就跑，悟空的名头，咱不要也罢。
们一定都听过关于他的故事。有人说，他帮唐僧取到了真经，封了斗战胜佛，从此留在了灵山。也有人说，那个成佛的根本不是他，真正的他早就死在了西行路上。还有人说，西游从来都没有发生过，他只不过是说书人杜撰的一只猴子。但我要讲的故事，你们一定没有听过。佛又如何？那道箍一直都在你头上。睁开你的口眼，我这就摘下来给你看。孙悟空，汝因大闹天宫，无以甚深法力，压在五行山下，幸天灾满足，归于释教。且习汝隐恶扬善，在途中练魔降怪有功，全忠全实，加升大执正果，汝为斗战胜佛。那厮触犯了上天，玉帝立此三世，只等积闲了米尽，高天的面尽，灯寮顿所挺，那方才该下雨嘞。
哥哥，饮了这杯，我们一起打上凌霄宝殿。走不完，趟过。